我这些，等等，你大脚一点，骆驼，我都会跌的，你跌的上的他们赢。哎，骆驼只是脑壳呢，把它下地的看，哎，切，收了呗。小的不挨他的，哎，给你推起他的。来嘛，哎，好，1米多大，再洗了这就。推起这来，下你把手干净，上下的，嘴下可以了，动脉推后，出来了。牛不牛逼？钣金是个考，造成了我们有污的，哎，OK。